卡洛斯的身材不高，大腿粗壮有力，具有极高的机动性，速度和爆发力也都相当的精。他的后插上进攻经常令对手防不胜防，在禁区外还能有力量十足的抽射。虽然身材矮小，只有1米68，但卡洛斯以速度、力量和灵敏弥补了自身身高的不足。尤其是他那双粗壮的大腿，给了卡洛斯无穷的力量。任意球是卡洛斯的成名绝技。在世界足球历史上，如果有哪一个瞬间或者哪一名球员被人们牢牢的同时记住，那一定是1997年6月3号的里昂热尔兰球场，一定是罗伯特卡洛斯。1997年的法国四国赛，东道主法国队对阵巴西队，战至第21分钟，卡洛斯在距离球门35米的地方打出了一记难以置信的外脚背抽射。皮球的飞行时间大概是0.9秒，在这不到一秒钟的时间内，我们通过电视画面看到了两个人的表情和动作，一个是皮球飞行时位于球门侧后方急忙闪躲的小球童，另外一个就是皮球入网后目瞪口呆的法国门将巴特斯。巴特斯后来回忆说，当时他坚定地认为这个球会打偏，但他直到现在也无法理解，明明飞向脚旗的皮球怎么就突然转向飞向球门了呢？其实类似的弧线在足球比赛中并不少见，贝克汉姆、哈斯勒、斯图伊奇科夫等等都是会造奇妙弧线的高手。而之所以卡洛斯的表演令人叹为观止，是因为他的射门方式、力量美学在这记匪夷所思的射门上体现得淋漓尽致。这一夜卡洛斯一球成帕尔梅拉斯，拉开了他足球人生舞台的帷幕，国际米兰为他鸣响了职业生涯巅峰乐章的前奏，而皇家马德里则让他进一步跻身顶级巨星的榜单。也许是卡洛斯出众的力量天赋太过惹眼，使得他同样颇具水准的技术和球感显得不是那么的出类拔萃，就连卡洛斯自己都承认，他不是人们印象中典型的巴西球员，不具备小罗那样精灵鬼魅的脚下技术，也无法像罗比尼奥和内马尔一样被冠以单车少年的美。卡洛斯的足球直来直去，硬桥硬马，拳拳到肉，结实的下盘功夫让他在与任何对手短兵相接中都能做到坚如磐石，所以他成为了边锋最不愿意面对的那一类后卫。除了硬碰硬的贴身较量，卡洛斯尤为喜欢在速度上给予对手身体上的碾压以及内心的鞭打，对此感受最深的想必就是巴萨的中场大脑哈维。2005年4月11号的伯纳乌球场，卡洛斯落后哈维几个身位启动，哈维虽然拼尽全力的奔跑，但仍然被卡洛斯在一秒内强行超车，又眼睁睁地看着卡洛斯送出传球助攻劳尔多芬，这恐怕是哈维职业生涯最不愿意回忆的瞬间了。强悍的体魄给了卡洛斯统治球场边路的资本，左后卫是他职业生涯唯一的角色定位，也只有边后卫的位置才能成就卡洛斯。这也是为什么在1996年，当主教练霍奇森在国际米兰执意要将卡洛斯改造成边锋，巴西人毅然决然地选择了离开，任凭老莫拉比如何好言相劝，卡洛斯依然头也不回地离开了曼城，这才有了后来在马德里坚守11年的光辉岁月。这11年，卡洛斯用全部的青春为皇马换来了4座联赛冠军，3次登顶欧洲王座，2次丰田杯征服世界。1998年的国王杯赛场，卡洛斯脚踩底线，重炮出膛，绝对零度角轰门，命中绝对的死角。此球的欣赏价值甚至超过了范巴斯滕1988年的神奇之作。2002年的汉普顿公园球场，这是卡洛斯的边路传中被齐达内架炮，天外飞仙，名震江湖。在皇马的最后一个赛季，在他早已决心离开的时候，卡洛斯客战维尔瓦的最后时刻，又打进了关键绝杀，帮助皇马在同巴萨之间白热化的冠军之争中继续领跑。皇马11年，卡洛斯在西甲赛场上留下了16粒直接任意球破，记录空前，直到2015才被 C 罗超越。即便在皇马信奉技术足球的年代，在齐达内、罗纳尔多、贝克汉姆、菲戈、劳尔掌权皇马场上局面的时期，卡洛斯在队中的地位反而更加稳。在世纪之交率领皇马缔造辉煌的博斯克这样评价卡洛斯：我可以换下菲戈，可以换下劳尔，也可以找人替代齐达内，但是卡洛斯只要他还能跑，我就要把他放在场上。卡洛斯的价值就体现在他的独特并且不可替代，他并不高光四射、优雅醉，但是能够在左后卫的位置上与他平起平坐的人却是凤毛麟角。在1997年，如果不是他同胞罗纳尔多外星人般的表现征服了地球上所有的足球判官，或许卡洛斯就将以后卫之身荣获世界足球先生的殊荣。2002年是卡洛斯职业生涯的巅峰，皇马捧起了欧冠，巴西队荣升五星。在那之后，直到卡洛斯退役，皇马再无欧冠之援，桑巴黄山也难登世界之巅。对于中国球迷来说，卡洛斯的桑巴军团在2002年点亮了我们对于那届世界杯的独家记忆，这份记忆和中国队有关。我们第一次在世界杯上面对真刀真枪的巴西足球，而相信当时站在卡洛斯对面的祁宏、赵俊哲、郝海东、马明宇以及李霄鹏一定记忆犹新。那里时速149公里的射门呼啸般的从他们身边划
方，飞进中国队的球也飞进了我们的脑海深处，停留在那里，直到现在，直到未来。11年的时光如流水般的逝去，身体在风中渐渐的老去，岁月在卡洛斯的身上刻下了印记，但带不走的是他依然灿烂的笑。罗伯特卡洛斯，他已经把自己的名字写在了皇家马德里的历史最佳阵容里，也写在了所有皇马球迷的心。带着青涩到来，走向巅峰，带着荣耀离开，穿着这件白色的球衣，卡洛斯把自己的金色岁月留在了伯纳乌，而伯纳乌也给了卡洛斯留下不可抹去的金色记忆。当把一种能力做到极致，那么就能享受到这种极致带来的荣誉。也许卡洛斯的力量和速度或许是上天赐予，但时至今日，我们仍然格外想念他的光头、他的助跑、他的左脚、他的外脚背、他的重炮，他的每一粒子弹都试图打穿敌人的胸膛，然后再露出那单纯的微笑。